实话，我真正走到这个场上的时候，我感觉不到任何人的一点爱，那个爱意是没有的，是假的。要去拥抱，看完才是不好意思，不是真的去释放爱，不是真的去做这件事情。表演容不得一丝假，那个假只在技巧上，带入的真情实感要是有，要不然这个根本就不成立。你们要尊重你们自己，如果你们随大溜，这一切就过去了。我们脑子里有想法，不去听，不去体验一天，行动。我每次我都跟你解释，你什么时候想法，做出来。什么时候想法，做出来。我一句话是跟他一定道理。所以我觉得你这个是可以的，而且你写的非常详细。我没有，我刚才听到了。你的世界不能只有自己，你们未来还会跟不同的国家的导演、不同艺术家去合作，打开你多元的这个能力。要去面对新的挑战。哎，我操！我要穿越到一个没有作业、没有考试的时代。哎呀，没有父母，也没有老师的时代。就是想让你们感觉到你们的肌肉吗？每一部戏都面临新的挑战，我们每一部戏所有的老师都会教育我们，全都在干新的事，没有经验可依循。你们要永远记得，因为我们是小朋友，所以我们才永远的可以尝试，所以咱们叫儿童实验剧团。还是挺希望他们什么事儿都做好的。这回有好多新考进来剧团的，他们那个侧台都不太清楚，就是你在侧台该做什么。在两侧的这个侧台比在舞台上重要。一个人如果能够，就是他在平常的时候能体现专业性，比他在舞台上演的精彩要重要，因为那个才是他们的生活。他们知道怎么能够把这事儿干好，比他把这事儿干好更重要。因为干不好，人家就顶多骂导演不好。我们这回张飞、李哥都不好就害怕。咱们来祈祷今天戏剧之神会光临我们的身上，祈祷我们每一个人都让戏剧之神照耀着我们，能完成我们自己的角色啊。
你们是来看《本草纲目》的吗？是。嗯，你们看的怎么样啊？喜欢吗？喜欢。你们喜欢这个剧吗？喜欢。小孩子能够很真实地表达了自己的这种信念出来哈，哎呀，太好了！我们是最忠实的粉丝团，我们绝对是忠实粉丝团。